你这里别拍人家。嗯，没有尾巴了，尾巴哪去了？这是只公猫。母的吧？嗯。它没有，它是饿坏了。它没有那个蛋的。哎呦我去！它有。我去，这吃的狼吞虎咽。哎呦，你别让你老虎挤到那里面。棉花糖似的，宝宝。太猛了，这个。哦，这是一口一。妈妈应该下次多给它们一点。我去，别撑坏了。这个还凉，这胃都能顶得上我2个了。慢点吃，慢点吃。求你了，慢点吃。给它放一个，就在这旁边给它放。我把那整个罐头都给它倒了。